中，哇，绝商9万， 9万，嘿，就是这一张，就是空中。空中左条4万，盯你4筒，哇，好会盯哦。你很会盯哦，自己摸，先摸两路了啊，9饼，碰，东风给你碰，碰，杠一个，杠，够，杠有台对不对？对，明杠1台，暗杠2台，加油，好，2万， 2万，加油！红中，哇，来，起来，哇，6万，真的假的？ 6万，不会要我3万吧？3万，任何人都可以。什么3万，算了，然后不会，应该贴很漂亮吧？哎呦，那么多，哎，那么多随便打啦，真的那打准一点，打准一点啊，这你绝对不9条，这应该打给你。 9万，各位观众，来个 Go！怎么可能摸到正方？他摸到是绝章，你知道吗？绝章，他摸到是绝章啊！波士饼应该不要1饼吧？对呀，不会啊，要1饼不认识。牛哥久了打准一点。 3万啊！你要什么跟我讲，快点，哇，都要，随便打要万字的还是都可以。跟他讲话10万，各位观众，西风还拿进来要给镜头看。嘿，刚刚打过，给镜头看，给镜头看。红中，没牌了嘞，哇，你海底自摸，只有对了，6筒， 6筒，吓死你！我这个牌，一把Nico，你口你碰到绝招5万哎！哎，我也是嘞，都2个，怎么打都我中啊！我也是都2个了嘞。这个牌6饼，好像不太能打吧？他还想说他自己碰掉9饼，因为只有对他又打了3饼，也打光了。没错。对，重点是我听法想，不到我会玩这个牌，哇！你那真的运气这样摸一张绝5万进来， 5万。我想不可能的。不可能啊，对啊，4、7条有很漂亮的牌啊，其实真的。 5、8条，哎，还有8条4条也有对2张，5条也有哎。对呀， 8条2张，所以我会对啊听很久，有可能会自摸。对不对？哇，恭喜你，16分加一个比17分，1万7，哦，蛮气的。厉害啊，厉害！你可不可以来？加油！莽踢！哎，放个炮就没有了，不要急。真的。来，我们下一场。归零啊！ 8小队16台，底台1台，总结17台。 16张呢要做8队很难，不容易，要做单调可能还有机会，对不对？有一盘在里面。这是什么狗屎运？我跟你讲很奇怪吧？是不是？我刚才节目开场就讲了，对不对？但是放一个炮，对啊，就归零哦。对，真的啊，公狼5公后。哦，不会哦，难怪你会跟我一队，因为会。来，听说他以为公狼5公。会，就是啊。 好，马上我们来看看4家的牌。来，先看徐要雪兰的聊天啊。初次登场，可别被上一场的利股给吓傻了。稳扎稳打来抢听，引诱对手放枪归零，想抢胜还是有机会的。漫不经心可是会拖累队友的。中弄边仗的牌，有的吃就吃，好好守着，也许还能阻断对手的气哦。 漂亮美眉可得展实力，万字随便摸随便靠，故障7饼靠不上就早些跑，成了放枪牌可就顺了对手的意。一把利股可让大家刮目相看了，接下来可要小心打，放枪归零的魔咒可是会跟随你的哦。
来出菜，打，红中，不要放枪哈，17000目前。这不是很好打吗？ 2条，来，干嘛不讲出来？东风，东风，什么要放下？东风，一条，大声一点，好讲话啊！一条，大声一点。南风哈，好啦，好不好？啊，不错，不错哈。北风，啊，北方，哈哈哈，北方， 8条，8条， 8条不要哈。好好，红中好不好？ 9条， 9条，哦，碰好，当然发财，东风，东风不要，那么多，发财，大字好多。嗯，打完了，打完了，小白，小白，好，小白，好白啊，我不手，不错，好，红中，为什么都是字？8万， 8万，别讲不要好了，9万， 9万，哎呦，盯很紧，你盯我干什么？你要盯下这样。跟上面比较安全啊。好，扣50，不限0分的。破，扣拿10 50块出来， 1万， 1万，5条，条，是，小心一点啊，会被归零啊。 5条，哎呦，奇怪，一直盯我，跟着打的啊，要玩牌池，进师傅，无聊啊。这很像女人的动作，真的白痴。是啊，其实我有点雌雄同体。芭比，这扣着做看得比较清楚。小鸡，小鸡，是，好了，吃一个了，好，加油，吃一个哈。好来9条，要你加3条， 3条，是，打3条，天，边山卡章哎，哎呀，对呀，越来越会玩了，我跟你讲。你又来了，你又来了啊！4比，是，有人在摇头嘞。 2条， 2条，不要，8条，有没有4条没有了， ，3、4、5哎，3、4，吃那么多干嘛？哎呦，哎呦， 9万，白皮，哈哈哈哈哈！打那么多，好，白皮，你也有白皮，有，我本来要对的，什么都有。